兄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3年7月14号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19篇105节到112节，申命记32章第1节到第10节，罗马书15章14节到21节。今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上帝的仆人。严格来讲，每一个宗教、每一个信仰，拢有伊一种条件的讲法。比如讲，如果怎样，就会安怎吼。不过，这个条件的先后甲目的会无共，这种的次序以及这优先的次序会无共款。迄个时阵就有无共款。真大诶无共诶即个结论啦吼。有人咧批评基督信仰，讲恁诶上帝嘛是拢咧讲有条件诶啦。亲像因咧讲伫圣经讲恁若守我诶诫命律法，着安怎安怎。或者是讲，亲像马勒基书讲，你试看觅献上1/10，看我敢会对天顶开通，变福气互恁无？民间宗教基本的条件是放伫安尼基础啦，就是讲，你若保佑我着甲你搬歌戏搬几工啦吼。或者是讲，我的孙仔考上大学吼，阮着捐献啦吼，等等这的吼。所以伫即个两个的形容，咱已经看到先后次序的无共款。基督信仰强调是先服侍上帝，先顺服上帝，才领受着祝福。特别是咱伫10条诫第5诫看到唯一带着祝福的诫命，讲你着爱孝敬父母，通互你伫我要享受互你的土地，享受长岁寿。上帝呼召人，互人得到福气，嘛呼召人成做伊的仆人。所以安尼，咱知影讲要为着家己求福气，并毋是受呼召的首要的目的。互人得到福气，才是受呼召真正的目标啦吼。亚伯拉罕受呼召是安尼，摩西受呼召嘛是安尼。所有历代的先知、祭司，甚至君王，拢是安尼。圣经记载耶稣基督的教导，伊治病人，叫人割我，叫这个生太哥病得到清气，将鬼魂赶出去。伊佫讲恁白白得到，嘛得爱白白来互人。这是马太福音第10章第8节的经文。真正要讲条件，伫这段经文的后壁段是真明显的条件。白白得来，咱讲先得到福气，着爱白白互人得福。所以这是一个过程，重要是后壁的呼召。也好，咱亲像圣经甲咱讲，咱领受到基督的救恩，就无搁再做奴隶，是要成做上帝的儿女。成做上帝儿女的目的，毋是要得到迄个上帝遐遗产，是要爱有上帝的模样，互人得到福气。摩西伫咧引带以色列人，即互因教导的这中间讲着圣经的记载：天啊，按耳孔听我讲；地啊，你着爱留心我的话。我的教导亲像雨点滴落来，伫地成做露珠。我的话亲像小雨润泽，才会补应。
互尊互管压回目，我要宣扬上主的名，要来称赞咱的上帝的伟大。上主是大气力的保护者，伊的作为完全公正，上帝信实可靠，伊的判断正确公平。若是恁不忠，不配做伊的儿女，恁是犯罪、欺骗的民族，无知愚戆的人民。恁竟然安尼来回报上帝？伊是恁的创造主，恁的老爸。伊创造恁，互恁成做国家。恁着爱回忆过去。恁着爱回顾历史，恁着爱拯救老爸所讲的往事，恁着爱拯救长辈来讲论历史。主权的分配列国的领土，将人类分开。伊按照以色列人的数额，划定万民的边界，但是上主选雅各的子孙做家己的子民，做家己特定的产业。伊伫旷野找着因，伫飞山咧走石的即个沙漠拄着因，伊爱护因，照顾因，亲像疼惜家己手中的明珠。摩西明白来提醒以色列人，上帝呼召因雅各的子孙，成做上帝的子民，成做家己的产业，互因成做上帝手中的宝贝的子民。安尼呼召，是要互以色列人承接上帝互亚伯拉罕的呼召，互万民因为因来得到福气。保罗嘛是先得到福气，上帝就借着圣神来互伊的生命得到医治，互伊的性命得到改变，然后就受呼召成做基督的仆人。伊对基督徒的劝勉也非常明白，伊也甲这个罗马教会基督徒提供着家己的服侍，伊所领受的呼召，以及伊的决志。罗马书的经文安尼讲：兄弟姊妹，我家己确实知恁满有良善的品德，恁具备着丰富的财物，会通彼此劝导。但是伫这个批内底，对伫某一寡问题，我由原大胆来提醒恁。我安尼直讲无禁忌，因为上帝是我，互我特权，互我成做基督耶稣的仆人。伫外邦人的中间工作，我亲像祭司共款宣讲上帝的福音，为了要互外邦人成做圣神所献上的祭物，是上帝所欢喜的。安尼，因为我伫基督耶稣呢，我会通因为侍奉上帝得到有光荣。我所要大胆讲的，只是一句话：基督借着我的言行，佮用信仰基础甲上帝的神的能力，互外邦人顺服上帝。因此，耶路撒冷一直到伊伫离古一代的所在，我世界传福音到伫基督的关于基督的福音。我一向抱着是还未听到基督的所在去传福音，免得我的工作建立伫别人的基础顶悬。圣经讲，我毋捌伊的人要看见，无听过伊的人要领悟。成做基督的仆人，保罗一生的决志，
就是会当成做一个外邦使徒来做伊的荣耀，伊欢喜来顺服上帝。保罗所讲的，但是伫即个批内底有某一寡问题，我有缘要大胆来提醒恁。我安尼伫讲，无禁忌，因为上帝互我特权，互我正做基督耶稣的仆人，伫外邦的中间工作。我亲像祭司共款宣扬上帝的福音，为了要互外邦人正做圣神所献的祭物。是上帝所欢喜的。是啦，基督徒就必须爱学习，亲像保罗的心志，搁真正做基督的仆人，来传扬救恩的福音，互人因为咱来蒙福，来得到利益，互上帝的名通得到荣耀。如果咱有安尼的心志，咱就无困难明白圣经的教导。如果恁是遵行我的旨意，就要得福；如果恁白白得来，就爱白白去互人。恁若彼此相听，众人就要按知恁是我的学生。诗篇119篇105节到112节，你的话是我脚前的灯，是我路上的光。你公正的判断，我决意要遵行。我一定要安尼来遵守。我受到极大的苦难，上主啊，求你照你的应允保守我的性命。上主啊，求你接受我嘴欢喜献的恶乐，佮将你的规律教示我。我的性命不时拄着危险。还顾我无要记记你的律法，歹人设罗网要害我，还顾我无偏离你的律例。我将你的教示做永远的产业，因为这个是我心所喜爱。我专心归往你的命令，永远遵谈，直到生命结束。恳求上帝，互我明白所领受的呼召。互阮伫真道顶悬会通荣耀主的名，透过阮成做上帝的仆人，传扬基督救恩的福音，互人蒙福。基督奉主耶稣基督名求，阿门。